哥哥，您给我买果子，那你不就晓得了？不会早起吧？哎呀，好来死过年聚个！哎呀，爷哥哥，那你们又晓得了我们两家统一在帮帮忙，那女朋友不会吃醋吧？哥哥，您记得修修电动车打的我，那女朋友晓得了不会跟我保命吧？好啊你呢，那女朋友不想我，我只会做心给。